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天亮十分之政论天下，我是张天亮。今天是2020年3月28号，这两天呢，这个热闹事儿还是挺多的啊。如果是光看热闹的话，可能也确实觉得挺热闹，但是呢，咱们还是要做一点分析。今天我们主要讲两件事情，第一件事情呢，是一个不可证实的事情，但是在网上流传非常广，就是关于任志强这个事情呢，有两个更新。一个呢是说任志强啊，他这个现在面临的这个问题很严重啊，有人传说说他已经开始绝食了，但是这个事情的话是很难去证实的。也有人分析说他这个绝食可能只是，一些外面的人造的一些消息吧，实际情况并不一定是这样。但是呢，就是说他这个大儿子已经就是一起被抓，还有他的秘书也一起被抓。然后呢，说任志强的妹妹和家人可能都会受到牵连，所以任志强这个案子的话呢，看来牵连是比较广啊，这个是肯定的。美国之音呢对这个方面的东西也做了一些报道啊，因为美国之音它如果按照这个正式的媒体新闻的原则来看的话，它通常要有两个以上的独立来源证实的话，才可以报这样的事情。这个呢是关于任志强的一个更新哈，还有一个更新呢就是。这个，关于围绕任志强这个案子的话，出现了两封上书啊。一封的话呢，是民营企业家，据说有50多个啊，包括马云呐，包括柳传志啊、潘石屹啊等等这些人啊，他们给这个习近平上书的话呢，提出了9项要求。再有一个呢，就是这个还有说党内有5个元老啊，就是包括像胡启立，这个是13届政治局常委，然后包括李岚清和这个李瑞环，这个呢是第14届、15届的政治局常委，然后还有田纪云，田纪云的话基本上跟这个就是13届政治局常委，基本上他们是属于一个辈分的啊。他曾经做过中共的副总理，也曾经做过全国人大的副委员长。加上李岚清啊，他们这个一共是5个人啊，给这个习近平上书啊，这个上书的内容不太清楚，但是据说呢也是跟任志强有关系，所以我们一会儿要分析一下这50个民营企业家和这个党内的所谓五老上书啊，他们之间的这个关系啊，以及他们这个上书内容的真伪是怎么样的。这些事情的话呢，因为中共它是一个黑箱嘛，所以我们只能是从它上书的内容啊，来包括这个行文的语气等等来做一些分析啊，包括他们每一个人过去的政治立场啊，加在一块儿啊，我们来分析一下它的真伪。那么有一个事情的话是属于公开的啊，这个公开的事情就是江西和湖北的警察打起来了。这个网上有很多的图片啊，这个包括录像等等，这个呢是和现在的湖北省解除了这个围绕疫情的封锁是有关系的。那么这两件事情呢，就是关于围绕任志强事件和这个江西和湖北警察之间的这个打架呢，这两件事情其实它都反映出习近平现在所处的一个困境啊，就是他在政治上遇到了很大的困境啊，所以我们下面呢就围绕这两件事情来谈。首先呢，我们说一下这个在，就是这个民营企业家上书的问题。这个民营企业家呀，其实具体谁上书并不清楚啊。就是说，传说中是有马云啊，然后还有柳传志，还有潘石屹啊，还有一些其他别的这个企业家。因为，据说这个上书是有签字的啊，可是这个签字的话呢，就是我们都看不到签名。实际上，这个上书本这个内容本身的话呢，我觉得它有一定的真实性，但是这个上书的事件本身的真实性值得怀疑啊。为什么这么讲啊？我先说一下他上书的内容，提出了9项诉求，比如说啊，坚持邓小平的路线啊，坚持改革开放，保护民营企业家啊，然后这个比如说要开启政改呀，一人一票啊。包括对这个湖北的这个事件进行问责呀，啊，包括这个，还有比如说重新这个，就是调查李文亮事件等等，这些事情啊，我觉得还有就是释放任志强这些事情呢，我们把这个9个诉求如果一一看下来的话呢，我们觉得这9个诉求其实比较符合这些民营企业家他们的看法啊。为什么这样讲哈？比如说第一。要这个坚持邓小平的这个政策啊，保护民营企业，这个事情的话呢，实际上我觉得对马云、马化腾也好啊，就是这个柳传志也好，对他们来说的话，是一个比较现实的问题。去年我们知道，在10月份前后呢，出现了一批辞职潮啊，包括马云的裸退啊，他不光是辞去了阿里巴巴董事局主席的职位，而且是裸退，就是所有的官职全部辞掉啊，包括这个马化腾啊。腾讯的马化腾，包括百度的这个李彦宏啊等等，他们都辞去了一些重要的职务。
实际上的话呢，是因为中共在去年开始已经几乎是赤裸裸的把这个党，就是共产党的手伸到了这些民营企业里边，然后的话要对这个民营企业的管理介入啊，甚至直接接管这些民营企业，所以呢，就有人把这件事情呢称之为公私合营 2.0 啊，也就是共产党这个对这个民营企业是明抢。那么当然，作为马云、马化腾来讲，就是这批人柳传志啊，他们对于自己所创办的这个企业啊，这个阿里巴巴呀，或者是什么联想啊等等，对于他们这种像亲生儿子一样的企业，如果拱手相让的话，肯定是心有不甘。那么在国内这种情况呢，就是你知道，你作为一个商人，你只能是依附权贵，而不能够跟权贵作对，所以他们没有办法，只好忍痛就辞职了。就是这个企业不要了，但是我想他们的心里边是不平衡的，所以在这个上书中呢，所谓那些保护民营企业，其实是应该反映了这些企业家的心声。从这点来看的话，我觉得就是说，我们不说这个信本身的真假哈，我说这封信其实反映了他们自己的想法啊，我是这样的一个态度。那么还有比如说，他希望这个中共呢能够，比如说这个释放任志强，这个我觉得也是一个比较符合他们想法的一种态度吧。因为什么呢？因为实际上任志强跟他们都属于同一个圈子里、同一个阶层里面的人啊，这些人他们互相之间肯定有交集，然后的话肯定曾经把酒言欢啊，肯定关系很好。特别是他们因为是属于同一个圈子里边的人，如果任志强被抓的话，其他别的企业家会产生一种兔死狐悲的感觉。我们知道这个阿里巴巴的这个董事局啊，这个主席包括创始人马云呢，曾经在杭州有一个他自己非常这个隐秘但是非常高级的私人会所啊，叫做江南会。这个事情不是一个什么秘密了，在中国大陆的媒体也是报道过，他是2006年的时候在杭州圈了一个地方，据说原先叫先贤祠，在里边的话呢，就是这个盖了七个小楼啊，按照北斗七星的方位盖了七个小楼，然后的话在这里边接待一些最顶级的企业家和权贵。这些顶级企业家的话呢，他们是作为这个江南会最顶级的会员，他们人手一张江南令啊，这个听起来感觉好像是武侠小说一样啊，拿一个令牌啊，什么玄铁令之类的。这个江南令有什么好处呢？就是说当你寄出这个江南令的时候啊，每个人只能用一次啊，寄出这个江南令的时候，其他别的持令的人啊，就是他们都应该亲自过来搭救你啊。比如说某某人现在这个马上这个资金链要断了啊，怎么办呢？他就可以用一次这个江南令，那么其他别的那些企业家他们就会投资给他啊，把他这个危机呢就是帮他渡过去。这个事情呢，就是2006年的时候建的这个江南会啊，这个会所，到2014年的时候，习近平整治这个私人会所的时候，马云主动的就把江南会给关掉了啊。但是我从这个事情实际上是想说什么呢？实际上是这些企业家他们互相之间他们是一个小圈子啊，所以对于任志强被抓之后呢，他们其他别的人一定会有兔死狐悲的感觉。所以我想说的是，保护民营企业也好啊，坚持改革开放政策也好啊，包括这个释放任志强也好，应该是这些企业家的共识。这么说的话呢，从内容上看倒比较真实，但是这些内容中有一些我觉得就真实性就值得怀疑了。比如说要求这个对湖北的这个事件啊来进行调查，这个其实的话很显然对于习近平就形成一个挑战啊，因为习近平的话说整个这事儿不是他亲自部署亲自指挥的嘛，是吧？你对这个事情进行调查，虽然他们表面上说要调查湖北，要调查卫健委，但是实际上的话这个事情是直指习近平的啊，这是第一点。第二点的话呢，就是说他们要求一人一票这个搞政改啊，这个我觉得也不太现实啊，因为实际上如果中国真的进行政治体制改革的话，我们之前曾经多次分析过嘛，我们讲托克维尔的旧制度与大革命啊，就是我们不再掉书包了哈，我们就是说实际上中共如果改革的话等于找死，而实际上这些民营企业家他的发家史和整个中共这个权贵集团那是密不可分的，所以也就是说你没有这种权贵集团的支持啊，你没有在党内这种高层对你的扶持，你这种企业的话是根本就做不起来的啊。其实马云是一个特别典型的事儿，他当时做这个阿里巴巴的时候，他不是要在美国上市吗？给他投资的有两个重要的人物，就是一个是博裕资本，博裕资本的话呢，就是这个江泽民的嫡孙江志成啊所这个运作的一个
投资公司，那么还有呢，就是刘云山的儿子刘乐飞啊，这个掌管的公司。所以实际上就是说他们等于是投资阿里巴巴，等于就是实际上也就是阿里巴巴给他们送钱，非常典型的非常直白的这样的一种利益输送啊。然后呢能够达到有了权贵的支持嘛，那么这样阿里巴巴在国内不管怎么赚钱，因为大头都被那些人拿走了啊，所以这样他这个企业才能够运行下去。也就是说呢，如果这个中国真的启动政改之后呢，就是这些权贵们他们肯定是因为他们的贪污腐败啊，甚至他们家族中某些人的反人类罪行被受到调查，那么当然也会把这些民营企业家牵连进去。所以其实我觉得这些民营企业家他们更希望是应该是列宁的话吧，就是有节制的去压榨老百姓啊，就是不要把老百姓逼反了，但是的话一定要利用现有这样一个体制最大化去争取他们个人的利益。所以我觉得就是说这些企业家说让他们开启什么政改啊什么之类的，我觉得这个是不大可能。然后呢就是说什么调查湖北这个事儿啊，调查李文亮这个事情，实际上已经对习近平的一尊地位形成挑战。不管你的话说得怎么漂亮，但是呢当你把这些意见提到习近平面前的时候，习近平首先想到的是你们在挑战我啊，有人在反对我。所以我觉得哈，这些民营企业家他们不见得真的有这样的勇气去捋这个老虎的胡子啊，轻捋虎须啊，不大可能是这样。除非是一种情况，就是他们背后有其他别的党内派系的支持。所以呢在这封信出来不久啊，几乎是为了证实这封信的真实性吧，就出来一个吴老上书事件啊。所谓吴老的话，就是我们前面说到的胡启立、李瑞环、李兰清啊，然后还有这个温家宝，然后还有就是这个胡启立、李兰清啊、李瑞环、温家宝还有田纪云啊，就他们五个人上书这个事件。这五个人其实分属于两个派系啊，李兰清的话是属于江派的，另外那四人的话是属于改革派的。但是如果我们要是对这些人他们的这个政治背景来做一个分析的话呢，你就觉得这个吴老上书也不大可能啊。为什么不大可能呢？我们首先说胡启立，他是所有的这五个人里边资格最老的人，他是十三届政治局常委，跟赵子阳他们当时是在一块儿的。胡启立呢在六四的时候因为支持学生啊，反对这个开枪，所以后来胡启立呢就被邓小平给免职了啊。他本来是政治局常委嘛，已经做到正国级的领导，被免职。免职之后的话呢，很显然胡启立是做了一些妥协，所以后来他又出来做好像是电子工业部的副部长还是部长，我不记得了，反正就是一个省部级的高官。他从一个正国级调到了这个正部级或者是副部级这样的一个官员。前提的话实际上是因为他做了妥协啊，因为赵子阳在六四的事件上一直不肯妥协嘛，所以他就一直没有复出的机会。所以如果胡启立在那个时候妥协的话呢，所以我觉得他现在也不大可能去主动挑战这个习近平一尊的地位啊。所以我觉得胡启立上书是不大可能，特别是他已经退休好多好多年了，就是基本上属于一个过气的领导人了，所以我觉得他上书不大可能。然后还有田纪云呢，田纪云这个人他和赵子阳的关系极好啊，就是而且呢这个人他很瞧不起江泽民啊，他和李瑞环两个人是一直比较反江的啊，就是李瑞环和田纪云一直是比较反江泽民的。那么这两个人的话上书我觉得也不大可能啊，因为以田纪云和赵子阳关系之好，当时赵子阳死的时候田纪云也没有说话啊，所以那个时候都不说话，那现在这个时候说话我觉得也是一个大问号了，就不大可能。然后的话呢，我觉得温家宝这个上书也不大可能，因为温家宝这个人性格比较温和，他如果真的想开启政改啊，或者有所作为啊，甚至罢免习一尊之类的这种，他如果真有这样的勇气的话，他不会在自己当总理那十年期间几乎是无所作为。所以我觉得这个温家宝的话也不大可能，李瑞环就更不可能了。李瑞环他是一个政协的主席，他本来就是没有特别大的实权的一个人物啊，所以我觉得他们四个就不大可能。跟这个李兰清合作就更不可能了，因为李兰清是属于江西人嘛啊，然后田纪云和这个李瑞环又比较反江，说他们竟然能够联合起来啊，这个我觉得就是不可能，他们自己因为怎么联合呀，总得私下里面开会啊讨论啊串联啊什么之类的，是吧，他们几个人不大可能私下勾兑。所以我觉得这个所谓吴老上书这个事情不大可能。但是实际上的话呢，不管是吴老上书还是民营企业家的上书啊，它的真实性本身虽然值得怀疑，但是呢我相信这个信里边的内容能够在他们某些人的心中引起一定的共鸣。
这个事情的话呢，实际上是说现在习近平所处的处境是相当的微妙啊，或者说相当的困难。这事我们放到最后再说哈。我们刚才说一下，说信的内容有可能是反映了他们的心声，但是这事本身可能没有。下面我想说一下一个肯定可以证实的事儿啊，这个呢就是江西和湖北的警察发生了冲突啊。实际上是因为这个中共说3月27号的时候湖北省就解封了嘛，就是也就是湖北的人他可以到其他别的省去打工了啊，等于复工复产。结果呢，湖北黄梅县它和江西的九江啊，这两个地方是交界的啊，中间就是一个长江大桥，过了江就是江西了。所以湖北人一看解封了之后就想到江西去嘛，江西的警察就拦住路不让他们去啊，因为他们觉得湖北人是身上带着病毒的啊。虽然这个中共经常讲啊，说你不能管它叫什么什么中国或者是什么武汉病毒，感觉好像是一种地区性的歧视，但实际上在中国内部的话，他们还是对就是这个华中这个疫区这个地方的话是抱有一定的戒备的啊。虽然中共说好像是都清零了啊，什么都已经这个非常安全了啊，可以出来工作了，但是实际上的话，中国老百姓他是不相信中央政府的，他们知道这明显是造假，甚至他们可能江西自己地方都在造假，所以他们根本就不让湖北人过去，怎么办呢？结果湖北的警察和江西的警察就发生了冲突啊，有人还踢碎了警车的玻璃，然后民间和警察之间也发生了混战，一团混战，大家可以到网上去搜一下，就能够看到这个图片。这个实际上反映的是中央对地方的权威的坠落啊，也就是说习近平其实讲了很多事儿，地方上都不执行。比如说习近平讲二月份的时候要复工复产是吧，结果呢地方就不执行，一直到今天的话其实都没有复工复产。然后的话习近平这就他提出了很多很多的这个说法吧，包括他的自我吹捧啊，包括这个他一开始隐瞒疫情啊等等，就很多他所做的事情呢实际上是让地方官员看透了他的底啊，就地方官员实际上他会觉得习近平是一个没有现实感的人啊。首先在整个这个事件的过程中啊，大家都觉得习近平的表现不及格啊，首先你隐瞒啊，这就是一个失误是吧，然后的话呢又最后抡圆了吹自己啊，说自己怎么亲自部署亲自指挥，展现了什么什么定力啊，什么大国领袖的风范什么之类的，这个地方官员肯定也不买账。然后的话呢复工复产啊，就是地方的话也没有办法执行。所以湖北和江西的这种打啊，就是这个警察之间打起来，实际上也就是说他们不听中央的啊，如果听中央的话你应该让湖北人过去嘛是吧。所以呢这个事情反映出习近平现在的处境是非常的困难啊。我们刚才谈到了这个民营企业家呢，他们对习近平的公私合营 2.0 啊，就是这个中共直接要抢他们的企业是不满的。然后呢这个地方官员呢他觉得如果要是现在听了习近平的话复工复产的话，如果发生二次爆发啊，那么对他们这个本地的经济效益会产生影响，他们的这种经济利益的话又直接会影响到他们的政治利益和未来的升迁，所以他们对这一点的话呢也会不满。党内的那些改革派啊，对于习近平把自己定为一尊呢 然后甚至想搞这个领导干部的终身制那肯定是不满。然后的话呢这个江派这个人马对于习近平这个当时清洗像薄熙来啊、周永康啊、徐才厚啊、郭伯雄啊、宁吉桦这些人清洗江派人马的话，他们也不满。所以其实如果你要看一看习近平他现在身处的这种处境的话，他没有一个支持他的基本盘。党内的元老啊，很多不管是什么派系的，改革派也好江派也好，不支持他。然后的话呢这个地方官员不听他的话，特别是现在中国的经济面临着严重的困境，而习近平是无牌可打。比如说哈，这个我们在2月8号那天呢曾经做过一期节目，就在我们这个频道上提到自由亚洲电台在2月7号的一个报道，实际上就是清华和北大的一些教授联合对中国国内995家企业进行调查。那个调查的结果是中国的中小企业有三分之一的企业资金只能撑一个月，然后的话呢还有三分之一的企业资金只能撑两个月。也就是说如果三月份到现在还不能复工的话，三分之二的中小企业都会倒闭。而现在的话已经到了两个月了啊，所以我们想从1月20号的时候宣布疫情，或者1月23号武汉封城，到现在已经过了两个月了啊。过两个月之后的话呢，那么
当然就是说这个很多的中小企业它的生存就非常成困，就是非常成问题。那么这个习近平的话呢，他不但不向老百姓发钱啊，像美国和加拿大这样给老百姓发钱，反而号召大家捐款。也就是你不但不给老百姓发钱，还让老百姓出钱。所以这个实际上就是一个非常错误的应对。所以中国经济一团糟啊，习近平的话他肯定是没有任何好的方案的啊，他可以做的。然后呢，这个加上我刚才说的各个不同的政治派系啊，党内的包括民营企业这边的话都对他不满，他的这个处境的话就非常的困难啊。所以这个呢就是我们对现在这个两个上书事件吧啊，就民营企业家上书事件和这个党内吴老上书事件，包括江西湖北的这个警察的大战呢，我们这个得出的一个结论。好了，那么今天的节目就到这儿了。如果您要是对我们谈的内容感兴趣的话呢，欢迎您订阅和传播这个频道。我们下次节目再见。